他是邱金尧，邱家兄弟生态无毒养殖，已经20年没有在池子里投过一滴药了。啊，像这块，你有感觉这块叫做油光的无？因为这块去年年底的时阵，还无迄虾啊，瞬间唔知安怎就再见了，啊，阮就无收啊，啊，所以一进就足贵的。所以你会看到这边油光很高，就是它的肥分很高。所以现在这都没穿物件。现在袂冻啊，开始做水呢。哦，真的呢。草像是这些昆虫很好的庇护所跟水，这两个是它主要的生存的。那为什么人家外面那个鱼温它都要用除草剂？也在水龟窟啊。管理做方便的呀、啊，阿姨没有尿气呀、啊，然后电线就不会被咬，老鼠很会咬。对，我看那个有那个水里的传输线都卡等哎。对，就很痛苦，没有错。可是它就是这里面的生物之一。对对对。对，然后那边有一棵树，这边过去第四棵，那个树梢就是今年的农历年，去年的农历年，有一对黑翅鸢来那边繁殖。生了4只宝宝，然后都成功的飞走。那、我们从农历年一直观察到10月中，我超开心的看到它飞走。可是我为了这6只，我也付出了大概20-30万，因为我就把它围起来，这里通通都不准给我动。哎，人靠近没关系，可是重机械不能进来。对对对。那我一个池子没有动，我后面就咚咚咚咚咚。你懂我意思吗？后边其他的我都不用爱盖啊。那这个也是一直到7月整理好，8月才重新放养。哦。对啊，那但是我们为了黑翅鸢，我们也都愿意这样去做。这是生态呀、啊。对，我讲所有东西其实回归到，自己一个胶囊哦。对。为什么我们这里没有树啊？哇。为什么这里会有鸟蛋？顾鸟蛋、欸。鸟壳。我一定有鸟巢的啊，我跟你说，我怎么做疑惑的，后来那个荒野的这些或是生态保育协会的人才会跟我们讲，因为它鸟破壳而破壳的，第二种是鸟来不及生蛋，在飞的过程当中就生下来了，掉下来，所以就整个你就会看到液体，对，那黄色的蛋黄，应该是它这个是应该是破壳的，这是破壳的，对，那你会看到它不规则的口，对。因为那看起来能盖一破壳，裂口是不同的。那这边就是那个引海水的地方，这个把管子拉起来，就有源源不断的海水能够进来。那我们这里是中南部，所以我们这里的潮差有1.6公尺。哇，这样算高呢？很高。然后我们从北边的东石一直到南边的七股，外海是不是都在种牡蛎？对。所以我们这外海的水其实非常干净，牡蛎是二霉贝，是一种过滤性物种。对。所以我们等到水推到最高潮的时候，我们就开始引水。所以这里可以引到很好的海水，引到好的水进来，也会伴随很多海洋的生物进来。对对对对 对, 对。所以我们以前也很困惑这一点，那我们就开始蓄水之后，我们把它引到一个池子，然后用沙粒把它抽过来。那这样的现象就会降低很多。就会降低。就有很多因应的措施。否则你就是要用东西把它干掉。对对对，其实我觉得有的时候回到最原始的方法，才是你整个生态当维持的。是，对对，这一句话其实很简单，可是为什么很多人不懂？我们人就是应该回到最，对呀、啊，就是最原始的方法。随随便便剪上来一个，它的层次都非常多。对。啊，这个被化验过都是100年了哦。嗯。对。用风化鱼啊。对。我们对边岸上白白的那些，除了有一些鸟粪以外，都是牡蛎壳。那因为我们都告诉这边的渔民，为什么我们提案做这么高？我们不是防外面的水淹进来，外面水要淹进来，其实没有那么多机会，而是强降雨的时候，像823这种强降雨。我们土地大概有90%是私人的，如果这90%的土地在强降雨的时候，我们都把水排出去，外面一整的土地就乘以9倍啊！对对对，所以你现在必行蓄水池。对，所以我们像883水灾、823，我们883水灾是整个
都淹上来，快4公分了。我们那时候还有在供应社里面骂你，那时候从幼稚园的到研究所的通通混在一起，你知道我们后面有多困难，要把它分开吗？可是我还是不能把它抽出去，对，不行，因为抽出去外面就淹了。对。所以我们本身自己就要自红纸的概念，因为我们自己以前都自己花钱整理，把它推到像天一样高的提案，是这样的一个概念。对，大概每次15分钟停10分钟，让它出去玩一下，排泄一下，再回来吃。那这样子里面的生物相会不会更稳定更好？啊，我们的病下次台湾病毒多。哦，我打你了。那这个叫盐定，这个叫咸咸，你会当念几个再讲，这叫盐定。盐定。哎，这就很多。对。那个炒蛋很好吃。哦。今天呢，天南咸呢。然后旁边那边还有地瓜林。还有看到一个野菜呢，地方。对、啊，其实池边有很多的野菜。对啊。那、啊、这就是石目鱼，已经差不多可以收了，然后里面就混养乌龟鱼。哦。观察网，我们就透过那个散网去观察饲料有没有被吃掉。旁边这个叫迪波林。我知。不过你有拄过迄个，伊无爱在食饲料的吗？哦，那无要在食饲料，就爱。你看病啊嘛。对。然后这个三网拉起来，就要注意它里面的饲料量，还有便便的量。那像现在就是刚吃完，然后便便都在这边，没有被儿子消化掉。哦。那我们要去了解我们的饲料是过多或是那个不够。对。那这个控制量是很重要的一件事，因为鱼养在水里面，其实我们不是那么容易观察到鱼虾的状况。对。对，所以我们把水土环境弄好之后，密度适当，那饲料的控制就是最重要的。对，真的。哇。这是洞。洞都是生物的，你看一下这几件木屑，小蟹啊，三角龙，四号蟹，对啊，对，哇，它很自然的就形成了一个食物链啊，大姐的生态链啊。这就是一级产业，对，所以水土环境里面这样的一级产业，我们就应该重视。除了我们养殖物种、种植物种以外，其他共生的这些物种也是我们要照顾的对象。对，嗯。像白鹭鸶在那边，它那边等待。那如果第二只过来，它有没有去跟它打架，把它赶走？我家都不告还家，你妈来告我那种。对。所以白鹭鸶在巡，就好像一只大老虎在。大草原上巡，就代表那个草原的生态相很好，对，因为都很健康，它才要去觅食啊。对。那如果白鹭鸶两三只都在池边，像在吃回转寿司这样动，那就是你的鱼虾出状况了。对。那当然，我们挂杯的神仙呢，就很容易被吃掉。就很容易被对，就被它盯上了。那这就是我们抓虾的定制网，那叫蜈蚣网。对，它网目的大小。就能够看那个取决我们要抓多大的虾子，多大的虾子。然后石目鱼很有趣哦，它已经接近1斤以上了，所以看得到它很大的尾鳍扑上来，所以看鱼的吃相，看鱼吃相的知影，这鱼要多大尾啊？对，而且好有弹性哦。然后我们石目鱼都很会跳跃，所以来钓阮沙巴鱼的人都是讲啊保护，家己保护。那这一株也是我们整救回来的，它在某一个地方，人家要整地，这个已经是很久了，大概30-40年以上的变叶木。变叶木，我就觉得我看生只大呢，变叶木就安尼尔，吓啊。它就是因为很老了，所以我们花了7000-8000块，把它移回来这边种。哦。今天我直接看变叶木生只生只大。质感真的很。对。啊，这种小朋友去捡来的。我大家都讲，伊来来了，巡视觉了，对啊。哇！为什么一次只有3颗哦？一次3颗。
是三颗在这边甩来来，看那个小金刚的这边丢掉吗？当时不能一起甩出去哎、欸。那手丢掉，雷是抓三颗，手丢掉。是三颗。站在这里，不能站在草里面，然后站在这里。来，一颗一颗丢。这样子，哎哎，好，快点，要不然快过我。来来，再过来。阿哥，毛抛物线，对没？毛抛物线，对，要先打垒球，要投出去。柚子加油！哎，对，哦哦哦哦，要先打几颗？抛三颗。哈哈，好，是这样，对。三颗都要对，一次三颗而已。那边应该不可能吧？不会啊，刚你试试看啊。这是国家环境教育全国优胜奖，邱大哥说他最喜欢这一个了。邱大哥也告诉我，养殖不难，养出美味才难，而生态养殖可以让食物恢复原有的自然样貌，那么消费者的安心就会是邱大哥他坚持下去的动力。在邱家兄弟养殖全程是没有使用化学药物、抗生素、生长激素，而且鱼池周围长出的草都是用人工来除草，也不使用除草剂，这是为了确保零污染。那大家看到这是虱目鱼一夜干，这是用虱目鱼肉做的，像柴鱼片的虱目鱼片。那个可以当下酒菜哦，然后这是雷德为我们煮的鲜鱼炖饭，蛮香。自然生态养殖的水产，收成的鱼虾全是生命力强壮的家伙，的确是这样。因为在鱼虾生病的时候呢，邱大哥他们就停止喂饲料，加开水车，添加新水，用这些方法来改善。如果真的没有办法改善，就只能和鱼虾说拜拜了。记录了2020年10月10号我在邱家兄弟养殖场的一天。对邱家兄弟来说，生态养殖就是尽力在养殖池里创造一个生态系，尽可能减少人为操作对自然的破坏。地球的永续在生态环境的维护，那么我们都应该支持这样的生产者。我是曼妮，谢谢大家。